ik 叠字，上加字与下加字拼音的开关都是 duck， 因此当拼读时出现两字大时，表示机字同时拥有上加字与下加字。但娃下加字例外，因为其拼音的开关是瓦苏鲁。辨认叠字和拼读方式。理解拼音的规则时，可以先拼出下加字，再结合上加字，由送气变不送气，或二声变四声。嘎也的嘎，卡也的卡，卡也的卡。卡加上上加字之后，由送气变不送气，读作夹。嘎着的炸，卡着的茶，卡着的茶。茶加上上加字之后，由送气变成不送气，读作炸。霸着的炸，怕着的茶，爬着的茶。茶加上上加字之后，由送气变不送气，读作炸。霸也的甲，怕也的卡，爬也的卡。卡加上上加字之后，由送气变不送气，读作夹。马也的牙，麻着的麻，拿着的拿。加上上加字之后，由二声变四声，读作nha、骂、那。使用传统拼读法或藏文打字输入时，则必须由上往下，先拼出上加字，再结合下加字。ra嘎达嘎也的嘎，ra卡达嘎也的嘎，ra ma的嘛也的nha，ra 这的咋我苏咋，sa 嘎达嘎也的嘎，sa 卡达嘎也的嘎，sa 巴达巴也的加，sa 帕达巴也的加，sa ma的嘛也的nha。萨嘎达嘎热的扎，萨卡达嘎热的扎，萨巴达巴热的扎，萨帕达巴热的扎，萨玛达玛热的玛，萨那的那热的那，卡热的茶我苏茶，帕也的恰我苏恰，塔热的茶我苏茶。有叠字组合的实词：独居、毒蛇、渣汤、草原、江地、野狼、长妈、蜜蜂、妞姑、比、竹比、扎咕噜、牛毛帐篷、张波、乞丐、炸头发、长烟、杂木年情、啾猴子、金巴云、炸康邮局、拈炸美名、总碟、小说故事书、妞妈竹子、糌粑糌粑、舅妈魔术画画、